Later. 拿来吧你！看住！姐姐妙呀，姐姐好，姐姐把我当个宝贝贝。睡着了就不饿了。可以说把你的礼物扔了呀，快捡起来！啊，这尾数好了，快喝吧。那我不能再给你喝了，我一夜喝就好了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？爸爸，我想喝水。喝。爸爸，我想尿。尿。爸爸，有蚊子。爸爸，我大人有2人喝呢。你给拿。现在可以安心睡觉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这是我爸，我是庄声控灯，大半夜让我们陪他蹦迪。 The next day. 这是我妈。妈妈，我饿了。饿了？饿了睡会儿，睡着了就不饿了啊。梦里啥都有。大半夜不睡觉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
干啥？别这么主动啊！来，爸给你个惊喜啊！大家看见了吗？睡觉了，渴了。爷这有钱。干嘛干嘛？不下来呀！不要！我是你姐姐。好。哎呦！来，爸给你洗澡。放马迈克拳来踩一呀一呀，请唤着我裙摆，来一呀一呀，你漫步走过来。如果感到悲伤，我会陪你晒太阳，不带雨伞，不带手表，不慌也不忙。要在冬天很冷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哎，你爸给你倒去。等一下，自己倒水。爸爸，没有水呢，快点烧水。我实在喝不动了。20快乐，宝宝们！第一个。来，来呀，来吧。好吃吗？甜吗？The next day. 什么情况？是吧？以后不能点外卖了。我跟你说，这英文主说自己腰酸背痛，调餐者还抽筋了，这是身体在上女预警。我给你准备了钙片，快吃吧。你也太夸张了吧！昨天腿抽筋没睡好，吃完饭就休一会儿吧，孩子叫上我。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。好了，渴。好了。哎呦！姐姐抱抱。快点，咋了？快点，这路人你给我穿。小可。吃水果喽！别人吃。来，尝尝这个零度的冰镇饮料。哇，你别说，这冰镇凉太爽了！我的快乐是0度的，你的呢？我的宝贝喜欢40度的澡，我当然也一样啦。简单的幸福，不会再有孤独。Later.
爸带娃，娃能活着，全凭一个运气。如果感到是的，娃在这。不打雨伞，慌也不忙，翻个跟头和平静水，饿了自己解决。忘掉烦恼，忘掉。快点起大碗，是不是要录的这个？忘了，忘了。当妈妈称体重，开始脱围裙。一会儿我出来就开始去了。她的奶茶到了，好喝。请按把手。如果感到悲伤，我会陪你晒太阳。不打别藏了，我都看见了。想喝奶茶你早说呀。您这个。妈妈，好喝啊！好喝。我也想喝。你要让我给你买呗。Later.
姐姐抱抱。危险！好久不见。Nice。姐姐生病不舒服，可把小可忙坏了，给姐姐贴退液贴，给姐姐穿袜子，温柔又细心，给姐姐盖好小被子，给姐姐拿水，多喝水才能好得快，给姐姐拿水果，还要喂着吃，摸摸姐姐还烧不烧，安静的在旁边陪着姐姐。当爸爸感冒时，强行拖出房间，搬凳子，强制坐下，给爸爸拿手机。坐着，别说让我和姐姐。家娃写作业也这样吗？爸爸，我饿了。爸爸，我饿了。别吃。爸爸，我想尿。去吧去吧。去。爸爸，我冷。小狗，你到底吃不吃饭？就不吃。哟呵！你赶紧给我上来呀！我就不吃。渴。下来。洗澡还渴？我去好不去。洗澡还要渴？快洗澡去！洗澡去！哎呦！吃不吃我自己吃。把它给我夹起来。真没糖呀！你马上夹夹。真没有啊！给你最后是几百啊？没有呀！再说。危险！你让爸爸给小可洗澡，洗澡去。 1 hour later. 一动不动。你们的爸妈也是这样吗？我还没睡太了，成功把对方哄睡。危险！你俩吃不？哎呦！喂！姐姐抱着我。快洗澡了！快洗快点！好了，我去！哎呦！哇塞！
比较困难。快起床，你快点！小哥，你快点，该起床了，几点了都？睡觉了，不急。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't alone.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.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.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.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说什么天安排，命运应该自己来主宰。说什么活该，说什么没未来，一切都靠自己才精彩。日出日落，一代又一代，经过。给我一杯忘情水，哦耶，让我一夜不流泪。谁大把可快点？这把呀，可。哎，宝宝们，爸爸回来了，爸爸回来了，谢谢啊。谢谢。妈妈她没有抽烟，没抽烟。妈妈她没有喝酒。爸，可以睡觉了。可以睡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你干啥呀你？纷争开始了。哎呦！别生气了，小可，你别生气了。小可，别。哎呦！你是不是？牛逼！少一阵红 Later. 来抹了皮雾中，花果加油，火锅别输。我真的爱你，只
点，可妈加班，我带娃，美好的周六开始了。我要起床给孩子们做早饭了。看着阳台堆成山的脏衣服和2个嗷嗷待哺的娃，我决定订外卖。到了被娃遛的时间，他俩绝对是故意的。娃们终于睡了，妈妈也下班了。都着了吧？小可，你是爱爸爸还是爱妈妈呀？哎呦！猫的猫。我好喜欢你，爱你，你是上帝送给我的礼物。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！你看现在把家造的，我让你洗衣服洗了吗？地拖了吗？什么活都不敢留着我干嘛？我能不生气吗？我现在就去洗衣服。不干了！干嘛说话？说话！来去高兴。爸爸回来喽！记住咱们家的口号是对芭蕾，对，理亏理亏内。 Later. 你看这是啥？这不生气了吧？还不赶紧去给我放洗澡水？老公，你回来还正好，浴缸里我刚泡了一堆衣服，你赶紧洗。这什么玩意儿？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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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来秋就少一阵红，来末了皮无中，花果加油，火锅别墅，火锅晚餐在心中。拿来吧你！怎么啊，鬼哭狼嚎的？妈妈，我不想洗头，我洗头眼睛疼。妈妈给你买了鲜洗发水，这次保证不迷眼。吃饭了，可。不吃了。
你感觉我学我家的真难吃，真的。妈妈，你做这个水果沙拉有大蒜吗？怎么可能？可可爱睡觉，可可该睡觉，你要可来睡。姐姐我睡。Bye.